继续要来讲这个蒜头贵甲会惊倒人哦！你甲看6月时阵，这个一台斤才60块，到7月起到160，就一直起哩咯，一直起到今仔日，这个蒜头的挂价已经来到240块，较贵过鸡肉甲猪肉，甲婆婆妈妈是错一大条。农委会农粮署讲，这个国产的蒜头4月就拢采收了咯，产量甲往年差不多。上界主要是为国外进口的蒜头受到疫情的影响，故土的蒜头检验无过调离的海关，这个进口量敢若去年同期的6成尔，所以蒜头才会来起大价。蒜蓉猪肉无蒜蓉，味就是唔对。蛤蟆汤若无几粒蒜头，迄个味就差去啊！要过一日听到讲要买蒜头，家庭主妇。最近买蒜头有吓到吗？有啊，有吓到啊！怎么那么贵啊？比肉贵吗？对呀、比肉贵。现在大颗的1斤300多块。先搞今嘛3层，一斤偌济1斤800，人参1斤多少钱160。蒜头真正比肉较贵，6月每台斤60块，7月160块，即马蒜瓣1斤240块，而且逐工拢伫起价。蒜瓣为7月每台斤186块，过两工228块，到7十今仔日240块。或者买几啊包水饺的太太讲好佳在，厝内蒜头还阁有。因为我之前60块的时候就买很多了。你60块就买起来放啊？对，买5000。国内蒜头的选量甲英国差不多，差较济是进口的蒜头，无倒入来，敢若进差不多去年同期的6成尔。今年5月开始，从埃及啊或是西班牙一些进口的大蒜，因为有带土哈，那所以没有办法通过检疫。南部很多地方都几乎蒜头都出光了，有可能到年底就没蒜头吃了。哇！这声看电视啊，想要啉一碗蒜头鸡汤，恐惊就无遐简单啊。